好，欢迎您继续收看美国之音的 VOA 卫视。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呢，今天正式展开他对美国的国事访问，首站抵达美国西海岸的商贸重镇西雅图，会晤美国工商界领袖。连日来呢，西雅图各界做了充分准备，准备迎接这位中国领导人。好，下面我们就连线在现场采访的美国之音记者肖洵。肖洵你好。你好，许波。习近平首站呢将抵达西雅图，那么他在西雅图都有哪些活动，给我们介绍一下。我们可以说在西雅图的这个活动呢，前些日子已经透露出来了，安排的这个满满当当的。他在这里呢首先呢，我们看到是关于这个科技的主题，在还有这个贸易主题呢，在这次西雅图之行中呢也占有很大的这个比重。那么具体的活动当然有这个中方发起的，但是呢是由这个叫什么微软呢进行协办的这样一个 IT， 就是信息产业界的这样一个峰会，这一论坛。那么习近平是不是出席这个论坛现在不太清楚，但是有这个美国的这些 IT 界的高管，包括这个苹果公司的这个 CEO 蒂姆库克，还有呢中国方面呢，当然是这个阿里巴巴还有这个百度的这个老总也会去参加这样一个活动啊。这个活动呢是由这个中国网信办的这个主任他在那边担纲的。那么另外一个活动呢，就是由美国的这个前财长保尔森呢，他发起筹办的一个这样一个商业圆桌会议。习近平呢据说会参加这样一个活动。另外呢，他将会去参观这个波音飞机的组装厂，还有呢在微软呢，就是这个比尔盖茨会请他到家里去吃私人晚宴。今天呢，今天下午就晚间的时候有一个比较重要的活动，也就是习近平这一次访美他唯一的一次这个公开的政策讲话。那么这个活动呢本身应该是下午5点左右开始，那么他讲话可能会晚一些时间。另外呢他还有一个这个看起来比较这个温馨之旅，也就是20年前呢他作为这个福建省的官员曾经来过这个西雅图，他在这个西雅图的南边一个叫塔科马的地方的一个高中曾经去参观过，那么事隔20年他打算再去参观一下这个高中，大致情况就是这个样子。好的，那么我们看到报道呢，连日来西雅图做了很多准备来欢迎这位中国领导人，那么你在现场都看到了哪些活动？昨天就是前一天呢，应该说是星期天，我们星期六到的。星期天的时候呢，我们到这个西雅图的中国城去看了一下当地的这个华人侨界呢，他们专门组织了一场活动。这个活动呢，并不是直接的是欢迎这个习近平的，而是欢迎这个先期到访的这个中国国务院的侨务办公室的主任裘元平女士。那么他们这个活动搞得也是很有意思，就是不光是在这个这个西雅图这样一个唐人街居住这些居民，包括这个周边地区的一些这个华裔的各界的这个人也参加这样的活动。可以说这个活动呢本身也是在给这个习近平呢今天呢稍晚一点吧，今天早上当地时间应该会抵达这个西雅图。他们的华人的这个社团的这个领袖也说了他们已经这个准备好了，有不同的人群到不同的这个地点去欢迎这个习主席。另外我们在那个集市采访的时候呢，我们看到了一些这个华人，我们上去呢向他这个采访他，就问他几个问题呢，我们发现呢其中有人呢也是专门从这个美国其他的州到这里来，就是参加这个迎接习近平这个活动的，而这个活动呢据说是经过组织的，并不是每一个人都可以进来的。好的，那么最后一个问题肖洵给我们简要介绍一下，为什么这次习近平访问美国首站不是华盛顿，而是选择了西雅图？外间的分析很多，我们可以先看一下这个历史。应该说呢，习近平是连续第四位呢中国的最高领导人到这个西雅图来访问的。在他之前呢，包括这个他的前任胡锦涛，再往前江泽民，再往前邓小平都来过这个西雅图。那么西雅图呢，实际上跟中国的这个贸易上的这个渊源非常的，
比较其他的这个州要深得多，更为领先，是吧？更为领先，而且呢，它在这个中国呢是西雅图最大的出口市场。好的，可以这样说。我们感谢美国之音记者肖洵在西雅图的连线报道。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将于星期二，也就是9月22号今天抵达美国进行国事访问。习近平这一次美国之行首站选择了与中国有长期贸易关系的华盛顿州的西雅图。西雅图呢已经好几次接待了中国领导人，而街头的西雅图人对习近平这次到访所知却不多。那么星期天呢，一些被特别组织迎接习近平的华人已经从各个州来到这里准备迎接到访的习近平。下面请看美国之音记者肖洵、玉刚从西雅图发来的报道。周日下午的西雅图派克市场上游人如织，最早的一家星巴克咖啡店外不少人在排队。尽管过两天习近平就将抵达西雅图，而当地人似乎并未过于关注。在派克市场代理销售画作的达尼埃尔说，他还不知道中国国家主席将到访这一座由翡翠之城美称的西雅图。我不知道近期这里的人口激增，或许这里的技术方面，或许这里的技术产业方面有所发展。我听说是为亚马逊和其他的技术公司的雇员，技术产业有很多好的工作机会。周日和朋友到西雅图唐人街吃饭的法布里吉特喜欢中国美食，但听到中国国家主席过两天就到西雅图，他也颇为惊讶。或许因为我们是个大的港口城市，我可以想象到这对进口有多重要，而这对我们两国的关系影响很大。周日的派克市场游客络绎不绝，其中有不少是华人，他们有的是来自中国的游客，有的是经过组织安排从美国各地来西雅图参加迎接习近平的华人。当地华人社区早早就在组织安排迎接习近平的各种活动，但直到距离习近平到达前两天，侨界领袖还在等待领馆方面通知细节。邓作烈是一位画家，也是当地侨界领袖之一。我看你们星期二还要去跟习主席去迎接他吗？对，我们有一系列的迎接活动。给我们介绍一下大概都有什么？具体那个时间不好。不好说，还没那个，因为我们一直还在等通知了。中国国务院侨办主任裘元平在中国城的牌楼前受到精心组织的隆重的欢迎。尽管未特别提及习近平即将到访，这看上去像是一场为迎接习近平所做的彩排。参加当天表演的还有来自西安的这位习女士。谈及习近平这次访美时值两国因为网络攻击等问题显得紧张的时候，习女士认为对话还是有利于双方解决分歧的。我想会对这些都有会有帮助的，就是缓解也好，就是对将来未来的，我自己认为我觉得会有所帮助吧。在习近平将要下榻的威斯汀酒店外也有一些华裔。周二到周四，也就是习近平在西雅图期间，这家酒店周边多个街区将会封路，当地的媒体已经开始告诫市民做好应付堵车绕道的准备。美国之音记者肖洵、玉刚，西雅图报道。中国经济增长放缓，以及呢当前美中关系凸显出的问题，很难为习近平首次以国家主席身份对美国进行国事访问营造出一个令人感觉舒适的氛围。因而他这一次呢选择西雅图作为首站，被认为是一个能够避免开场即面对棘手问题的方便之举。那么坐东的华盛顿州如何看呢？美国之音记者肖洵和玉刚在西雅图采访了两位非官方机构的负责人，请他们谈了各自的看法。习近平星期二早上抵达西雅图时将会感受到礼遇，这座城市受到中国领导人的偏爱。华盛顿州中国交流理事会的执行总裁韩晶说，习近平是连续第四个访问西雅图的中国国家主席。韩晶说，几个月前他就开始为习近平的到访做准备了，不过西雅图对习近平来访展示出热情，
同样对他此行寄予期望。传统上倚重贸易的华盛顿州技术产业也在迅速发展，因此导致美中关系紧张的网络安全问题对西雅图也是相当重要的问题。韩金说，这个地区已经成为电子商务、大数据和云计算的中心，因而需要美中两国就如何在网络世界进行合作定下明确规范。What it means is, you know, this cybersecurity conference and 这就意味着这次网络安全大会以及其后两国首脑处理这个问题的能力，将不仅关系到美中关系中日趋数字化的贸易，对西雅图地区也是非常重要。我们的公司都急于了解如何才能运作，这是习近平此行的一个重要环节。华盛顿州技术产业协会的首席执行长麦克·舒茨勒说，美中经贸关系中存在的知识产权侵犯、市场准入以及近期凸显出的网络安全问题，也是西雅图的大小公司面对的问题。舒茨勒说，技术业界很务实，不在意方式，重视的是结果。 So solving the problems, the evidence that there is an enforcement on 因此怎样解决问题，以及在保护知识产权、改善市场准入以及改善和实施这些法规方面能够拿出证据。Of these rules and laws that demonstrates that there's evidence will give the confidence. 华中关系理事会的韩金说，西雅图已经给习近平以热诚的欢迎，作为美中积极合作的典范，华盛顿州怎样才能够做得更好，那就要看习主席如何作答了。美国之音记者肖寻、玉港，西雅图报道。